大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奥莱仔加苹果，白腹仔加土特。这句俗谚的意思是靠外表的包装来掩盖家己的欠点，就亲像明明就是一粒烂去的梨仔，却假做一粒水搁香的苹果。明明就是粗俗的白腹仔，却假做价值较悬的土特。后壁迄句白腹仔加土特，是因为白腹仔的产量较济，伊甲产量少、价值搁悬的土特生甲真相像，所以有一寡奸巧的生理人会甲白腹仔加做土特来卖。毋过最近几年，白腹仔的产量愈来愈少，价值嘛比土特较悬啊。所摆白腹仔加土特，现出时来讲，可能无遐适当啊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